哪里都不满意。谢谢龙哥，唱《今生和你做一家》，这个调也好听啊，我觉得这个好听呢、不好听吗？管他你满意不满意，只要护呀你欢喜。他不满意又怎样？又不能要我的臭屁屁，又不能要我的臭屁屁。谢谢然，谢谢。说你哪个不好看？你对着镜子里照照你，都是你气场来不断，都是你气场来不断。谢谢。花心不满意，你们你听我把歌拉，是人就会有缺点差，荷花出水有高低，十字举起合成花，十字举起成花。他这个跟那个蹦迪一样的。挺般配的，你看还是好多人觉得我们挺般配的。有人的好来，有人差，有人的外表像朵花。谢谢猪哥。花儿拨开里头看，原来花儿是泥巴，原来你花儿啊是泥巴。谢谢猪哥，我想找个队友啊，有谁在的可以找谁连个麦吗？谢谢猪哥，猪哥哥，猪哥哥。哦对，有个人，等一下。有个人说的好对，他说一物降一物，回到连槟榔都不嚼了啊。他说那个你看我划给你看，我拖给你看。你划给我看，划给我看什么？有个粉丝他说一物降一物。哪里？你看一物降一物，回到遇到火焰连槟榔都不嚼了，这是爱情的力量吗？快乐快乐，不是加油压的好的，谢谢猪哥。是因为这个嚼多了对口腔不好，所以没嚼了啊。你为什么不承认？你为什么不承认这是我的功劳？有你的功劳。你为什么不承认这是我的功劳？是你的功劳嘞。回到原来在御风山唱歌好厉害，你敢说不是吗？我现在唱歌也厉害。你敢说不是吗？
是的，对的。猪哥，好久不见，猪哥。味道四四方方的，有啥好看的？就喜欢它方。猪哥你过来，没见你。最近的你是去哪里？果果还能来看我，我是万分的感激，我是那万分的感激。一物降一物。大雨里落下水吹沙，不看你襟上谁添花，但看落兰谁还在，愿意伸手拉一把，愿意你伸手拉一把。大雨落下水吹，这歌词是什么？没电了啊？啊！这歌词是什么？大雨落下水吹沙。